第一个问题啊，就是，我头上戴的这个是什么样的闽南传统的意象的东西？有一个专有名词，来，我们喊一二三啊，一二三，这位帅哥，会，碎啦，来送给他，好，抢答时间哈。然后我们希望你下次只要看到灰培的意象的，我就知道做文化保护。